Hello，大家好。一直以来呢，都有朋友提到这个 Facebook 呢，常常会偷偷的自动更新哦。那虽然说我们在 Play 商店呢，已经把这个 Facebook 它的一个自动更新选项都取消掉了哦，可是它还是会常常偷偷更新。那这是为什么呢？其实是 Facebook 里面的设定导致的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来为大家操作一次，怎么样去取消这个自动更新。好，首先我们先开启你的 Facebook。然后点选右上角的选单，然后往下滑，找到这边有个设定和隐私，把它展开来，然后再点选里面的设定，然后再往下滑，找到这个媒体和联络人，点进来，在这边呢就可以看到有个应用程式更新，点选它呢，这边有个自动更新 Facebook， 把它关闭，这样子呢它就不会自己乱更新了。那当然，在不同 Facebook 版本的这个选项的位置可能不一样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这台手机，点开选单，往下滑，它是在这个应用程式设定里面，一样有个应用程式更新，所以不同的版本它的位置有可能不太一样。但是总之，我们必须要在这边把自动更新的设定给取消掉，才是真正的停用这个自动更新。那另外一个常见的问题就是，我们在滑贴文的时候，滑到这个影片，有时候会突然播出声音，这样很吵。那我们可以在这边有个动态消息的影片音效，把这个东西关闭，这样子我们日后呢，滑到这个影片的时候，除非你点进去，它才会播放声音，不然有时候突然这个声音很大声，你就吓到自己，然后也吵到别人。好，以上是今天的教学影片，谢谢你的观看。